接下来关心花莲，花莲大地震了后，目前花莲还有6个人失踪，包括伫沙卡岛西游的一家伙仔，其中还有3个人也被找到，还有新加坡来的翁仔某2个人，另外伫中和炭坑还有1个人也被找到，搜救人员今仔日拢会继续找找。沙卡当这个大崩壁，大崩壁这边，那这个就是持续一直落实的地方哦。有味道哦。搜救人员特别入去沙卡党步道灾区，闻到臭味，也无法度判断是人还是动物的尸体臭味，派搜救犬伫四周围加强敲找。像余震会发生落石，那我们现在人员都平安。因为新加坡的翁仔某掉伫沙卡党步道，救援人员无放弃，先到5间厝敲找，暗阁无找到，过去2.2公里的所在，落来看到沙卡党大崩壁，大石粒石头放落来真危险，增加搜救难度。还有6个人等待救援，7个特殊队员、3只搜救犬甲3组怪手分做2路入去沙卡党步道。特殊队员行步道，用行的救援；怪手行水路，一直开挖入去帮咱地找姓游一家伙仔5个人。除了已经发现姓游爸爸到5年级姐姐遗体以外，要搁找妈妈甲2个囡仔。不过头前有2层楼悬的大石头挡掉搜救路线，所以搜救队员只好斜路入去找到尾啊嘛。回来的途中在大概0.85K 左右那边。有一处崩塌，那边有一些那个味道。那我们第一时间利用搜救犬下去做搜索，但是就是也是没有就是没有发现。那是中和矿区一个姓肖的查某人失联，搜救队入去灾区，煞拄到地动尾真济，短短1点钟出现4个崩塌。空袭机有翕到2边山壁，也是有真济所在石头崩落来，只好暂时停止搜救任务。陆续4次地震的边坡有落石现象，那目前所有搜救人员先撤离到安全基地。那崩落点呢是从更上方，那我空拍机拍不到的地方，所以我们也不敢冒险。另外，太鲁阁4周围交通一直到3站拢有进行管制，逐天有3个时段管制，其他时间是赶紧抢修，希望月底会当完成修好基本道路，有更加好的通行路况。记者综合报道。